红 buff 抓人啊！看暴力往哪里走，兄弟们！有没有人头刺啊？给我！他妈会 W 吗？哎呀，卡这英雄伤真的高，弩装备跟他妈买了两个比长剑一样。哎呀，这 B 主要是这个 AKC 失误了，直接交了个 W 闪，有点歪。我应该后退一下的，兄弟们。我如果后退一下的话，其实泰坦 A 不到我，好像不会死。也行吧，这暴力只吃了一个夜晚，毕竟他这波野区路线要被我打炸，这波不该摊那个蓝 buff， 咱们这惩戒赶紧过去。我摊那个蓝 buff 的话，很可能抓不到人了，很可能吃不到野怪了。太老了，太老了。别往左边站，往右边站，我在右边。别站那边，站我右边。他左边容易死。然后这一波我们去吃自己 F6， 把野区守住，他这波算路线被我打炸了。但是相对的啊，哎，不算了，直接被标到秒了，终于可以抓吗？菜刀还行，漂亮，再靠了这波。暴力在正面没关系，照着暴力只要不跳就行了。走直线，哇，这波伤害有点高，肯定走不了。好牛，顶墙上，看后背，看卡莎。吃标无所谓，不追了，我没有带行李速率，不要浪费时间追人，直接吃我们的这个。被他标轮打吗？算了，别给他标，给他标无所谓。先把这个蛤蟆吃下去。哦，他死了。这里有个夹子，剃一波牙，只要别抢到我的蛤蟆就行了。他胆子还是蛮大的，也是一直想跟主播操作啊。说实话，有点小狠。咱们再吃个土豆，太辣了，主要是。找点不辣的，好辣。大家，哎，我鞋子没买，我操，不是，装备没买啊，兄弟们，没买这个，失误了，小事情，问题不大。钱没算好，没钱买长剑，我还可以买个鞋子呢。打暴旅鞋子很重要的，所以我能买鞋子，我肯定是不省。
这波我们有六级，当然是主动率先对这个支援动手，上路单杀了，非常漂亮，很棒。世界滴滴答答，那有快要的还要落下，一块沙漠的密码，爱上不到大家。可以啊，他下路一直帮，但也没什么优势的卡莎，我需要拉手做停。哦，这个标，我操！有挂，中的血量并不好抓，因为这个兵线他很难推进去。哎，追人了！哎呦，这暴女看来心态出问题了呀，艾坤，哦哟，心态出问题了，这波打完感觉，这暴女的补刀也落下来了，那我觉得这暴女没法玩嘞，我们稍微等一下清暗一大招好吗？清暗一大招17秒钟还挺久的，等一下大招这个剑姬是必杀的。如果你这个时候冲出去，剑姬你还反而不好杀，再来减速打的，试一试呗。你看我这不出去就杀不掉，看到没有？反向狙，直接给飞哥，框他呗。点，哎，我操！你妈，老子点你妈个臭屌了！点蓝，点蓝个什么？点蓝在这儿。主要他有回血，你知道吧？我想给他个点蓝，不让他回血，哪来的点蓝？暴女在这里啊！我、哦、心态要崩！哦，哥们，这心态妥妥要崩啊！他这个双移速都被我追上了，哎，我没带情绪速率都能追上他吗？兄弟们，我的一剑减速，突然感觉一剑减速很争气啊！我还以为我根本 A 不到他呢，因为暴力的进草中加速很快的。以我对小丑的理解啊，我的 W， 我的一技能减速从来没让我开心过，这一次我开心了。红 buff 减速不算什么，我的一技能减速才是关键。红 buff 只有20%，但我的一技能有27%，点满了，这是30减速。在动手的，我在靠，但我没大招。看来那个大叔有大招，有闪现，能走了。走的好慢，没有鞋子。哎呦，伤有点高哎，好尴尬，我这没大招了，只能后面躲一下。而且我还把闪现给浪费了。别被勾了啊！玩数值，他跟我兄弟，你跟他玩操，你跟他玩机会，他跟你玩数值。满血过来的，直接被他带走了。哎，放在一起了，这不？哎，按早了，糟糕！拜拜。暴力的下路，塔皮吃一层，控制就慢慢来吧。等会有装，等会我有鞋子的话，就可以去下路搞他一下。海妖不该带走你，这叫数值。兄弟，他4秒钟把我杀了，换成一个刺客，老子穿甲装，我4秒钟不能杀他。而且他是海妖，他是这个天赋，启动很慢的。你换他妈别的 AC， 我凭什么死啊？除非像这种尼拉加萨米拉这种高爆发的才会死。只有卡莎是属于他妈手又长又有爆发的。你像萨米拉这种贴脸的，可能我才会死。你是怎么样觉得伤害很对的呀？
他是接近于秒我啊，哥们。他就 A 了我三下，靠 QW 把我杀了。你想想你个逼刺客，你他妈 A 他三下能杀他不？我就不说他财神过来了，他站着让我 A， 我三刀都杀不死他。怎么这么装啊？这不针对不管用啊！卡他算手短的 ADC， 兄弟，他是手短里面爆发最高的，他不算手短好吗？那真正手短的，像那种尼拉那种爆发高，他是手特别短的，或者像萨米拉那种要贴点才输出的，卡的那种不算手短，卡的，然后因为别的比他手长的都没爆发，知道吧？有人头硬上，这飞镖我得拿台 W 的，兄弟，你不一定打得过他，不是我他妈 K 头的，他真不一定打得过这个剑姬的 ，W 捡到攻速，他可没大招，肯定要被反杀的。QW 都吃了，不是该死？只能说，你可能没玩过那种英雄吧。他是重刃爆发才高，他输他妈强攻就不应该有爆发，懂不懂？就不应该爆发比我高，我应该会留个200滴血，他的伤害是刚好能把我打死，老子欠他妈80滴血。那你妈，你改的他妈这么畜生，那老子隐身不要了，你把他 Q 给我行不行？看你们蹲一波，你要觉得卡莎爆发不高，那你就觉得太离谱了。你要知道，这卡莎打我，他只是刚好 A 出强攻了，他不是说我们触发强攻增伤了8%再打你的，强攻还没触发呢。这塔应该能推，但是这边是四个人，青钢有 TP 的，我们试一下吧，得看这卡莎，但是我可能秒不了的，走吧。TP 啊，真他妈操了，为什么不踢啊？你看我伤害，我打他多什么伤害，他刚刚那波热套伤害，他刚刚那个装备打我什么伤害啊？你要看他跟谁比，你他妈跟版本比肯定不行啊，你跟老子这种刺客里面伤害最低的比例啊，我都不打他，他妈掉了半血吗？半血都没掉吧？我出来穿点装备吧，而且我还是重刃这种爆发天赋啊，还不是这种征服者启动慢的天赋。这不都点的信号，他为什么不踢过来啊？那我就还不如不去了，哎，又要死。玩你妈呀！妈点的信号都不踢呀！妈这不踢不一定会虚了，烦！又要开始发育了，等死局了又变成。连他都能装逼了，看看我呗！这个人他妈玩数字玩上瘾了，说是。人头我得要，我的无尽有点小贵，要被标死了，注意！甩个飞镖，放个助攻，哦，全死他们！相信自己啊，相信自己，不要相信队友。你队友的沟通有点问题了，相信自己完事了，这暴力补刀居然还追上我了。
看来我确实野区被搞得有点能顶，但是我应该只亏三组才对。没关系，我们这波吃完也追上来了，差不多了。这波看能把二塔给他拔了，这个二塔得拆。兄弟啊，卡是很顶的呀。塔估计不太好拆，走吧走吧，不谈。哎，亏了呀，又为卡莎杀一波。哎呦，卡莎装备起太快的话，他容易买金身。他别的我倒是不怕，他买金身就麻烦了。哎，我卡重恩了，我刚卡重恩了，差点出事，还好这卡莎没技能，没太招的。主播符合了我对小丑玩家的印象，兄弟，你说我肥宅丑，我倒能理解，满嘴脏话，没文化，自私是为什么呢？我想请问是为什么呢？嘟嘟嘟嘟嘟，是为什么呢？是因为你看我在游戏里面 K 的，你就觉得自私是吗？嗯。反倒是我觉得去恶意评价别人、以貌取人的人，反而内心有多么的肮脏。我估计你如果不改掉这个观点，你这个月你这辈子很难挣超过4000块钱。你想挣钱，你必须改变这个观点，不然你的生活很难，就会像你现在的一直这样子，充满了怨气。你看到别人丑逼就会觉得别人恶心猥琐，这种以貌取人。你想要成功，或者想要有机会成功啊，你必须改掉这个观点，不然你这辈子很难有出息。因为有些人说话他看起来像在攻击别人，实际上就是在说自己的不足一样，就像你发的这种言论一样，就看起来好像自己他妈多懂一样。怎么打团？哎，但是有个问题在于，这个卡莎这波应该是那个金身呢，金身会有点麻烦。我们最好是先抓剑姬，但是剑姬我们还不一定打得过。我说二打一不一定打得过剑姬，算我装备比较好。我们先帮青钢影把剑姬抓了，因为他正面打团不好打。你看，果然金身，果然是金身，那我们得赶紧把刀上甲。我不是讽刺你、挖苦你，我是希望你好。知道吧？真的走，兄弟！真的走，他们都去了。他到了，没到了。先走，不要吃暴力的，不要。
外掉，等他屁股掉我们，减速了，跑的有点慢。大龙能打吗？没有什么血量，我们看看能不能去把线带一下。这样的话就是利用了一下节奏理解，对面乱了，这个剑姬操作已经拉满了，你很难想象这么好的操作剑姬，他居然是0-5，兄弟们，这个操作这么好的剑姬，居然是0-5的战绩，你敢信吗，兄弟们？主播，我经常看你直播，今天把对面小丑打成了1-10，是的，你看我直播的话，我经常会抱怨小丑这英雄的短板，你可能听我说，你可能都知道小丑怕什么，因为我是一个很就是心态是一个，我是一个心态很那个的人，就是我要是心态好的话，我就抱怨着我也玩，就嘴巴啰里吧嗦的，但是我心态是很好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一般都会都坚持到最后的，除非确实没啥机会。这波我们回家赶紧买到圣甲。对面也是发现单带不好打，去带线的。我们不能这样，我们一定要去接团，我们一定要接单带，因为我们7-1这边是优势，应该说大概率是优势。得需要做视野，直接开龙了。我操！我刚往下头走一下，打龙没那么快了，别着急，我们还是先抓剑姬，能把剑姬抓死再去管正面。因为我们在正面第一时间是没有用的，而且容易踩夹子，知道吧？但我们过来先把剑姬抓死啊！哎呦我操，跑了，可以让我们剑姬这边立功，先把我杀了，变形，直接 Q 让他找 ，A 一刀飞镖拉扯，他没 Q 了，他 Q 已经断掉了，他 Q 我倒躲掉，没躲掉，分头后拉。去躲开，把盒子分身往后，7-1死了，我们这波直接把线带过去，能一波吗？好像一波不了，大龙吧。我们3个人可以打，我们3个人可以打大龙，打的稍微慢一点没关系，让队友去把这个上中下塔吃一下，这两个中下塔是800块钱。老闪现带的太少，闪现用太少了，老是搞这种东西，老是妈刷个逼眼，就妈把闪现按了，妈老是闪现用完了，你知道吧？很烦，我闪现用太少了，这是闪现的坏处，就用太少了，用的少就不熟练。别，后面有人，兄弟，他上当了。哎，但我有个飞镖救你。不硬上，兄弟们，拿小龙。小龙先拿着这送，给你。闪现比点燃好吗？不绝对。就比如说这把对面有剑姬，对吧？有暴雨这种回血的英雄，那么当然是。点燃好啊，对吧？但是你可以买重伤装备来弥补，也没关系的。闪现我觉得还是有点重要的，因为闪现真的能改变局势，点燃不行。就有时候你 A 不到别人，就差这一下，对吧？闪现能帮你 A 到，能够避免我踩夹子之后没用。先把暴力杀了，在 W 大躲开，就是往后拉一下骗 W。他被分身2刀砍死了，你看我分身砍他1刀，2-3-400暴击一下直接500-600滴血，因为打到背刺了。好，这一把也是一把前期算逆风吗？应该不算吧，我感觉我挺优势的，就逆了一点点。蓝斯啊，这就是主播的爆杀流沙口，大家喜欢主播的不要吝啬你免费的关注。